都说人有十种福，听我给你唠一唠，人生有了这十福，生活顺畅不烦恼，心情舒畅身体好，有滋有味夕阳笑，比那神仙还逍遥。今天送给你最贴心的祝福，愿收到的朋友一生幸福，天地暖，手机响，祝福到，问声好，愿我牵挂的你快乐如期而至，幸福无所不至，生活至善至美，财富蜂拥而至，如意纷至沓来，事业实至名归，好运时至运转，我的祝福从头至尾至真至诚，快把这十种福赶紧给最珍惜的他们，把祝福送到就是最好的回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